中国东部战区海军某驱逐舰支队进行2022年首次海上操演，官媒释出影片大外宣，但对岸的备战不仅如此，因为海军还持续下饺子。外媒透过卫星照发现，中国海军继续扩张，在大连造船厂还有两艘055型飞弹驱逐舰建造当中，为了挑战美国霸权，恐怕还有更多高质量军舰量产。台湾方面也加紧准备，海军的飞弹部队扩增，除了量产熊三反舰飞弹，也采购了400枚暗制鱼叉飞弹，并计划将飞弹部队升成军团层级，更可能将增程型熊三飞弹部署到外岛，用来吓阻共军。这个反舰飞弹，它可以搭配就是既有的水面兵力，还有航空的反舰兵力，形成一个有效的阻绝战力。防止中共的这个水面舰或是两栖船团的靠近台湾。台海战云密布，学者吴玉山就提出警告，美中两强是典型的海陆强权，台湾就是两国竞逐最大的碰撞点，所以在处理两岸问题上更要如履薄冰，得尽力避免被扯进美中竞争。面对两大国的竞争，我认为我们应该还是保持的一个交往而且是避险的一个战略啊，也就是说我们尽可能的跟双方呢都能维持一个比较良好的互动的关系啊，但避免呢卷入就是中美之间这样的一种海陆的竞争呢，而成为这个第一线的受压迫点啊，甚至就是一个引爆点。台湾在亚太地区确实占有重要战略地位，该怎么左右逢源，不轻易踩中国红线，执政党遇到的考验将会越来越大。环宇新闻郭思文、李鼎强台北采访报道。日韩焦点全面掌握，东亚局势全球关注，新时代的区域竞合，台湾 in or out。每周四晚间9点，环宇看东亚，带您探索东亚政经脉动。